来啊！好，好，来你也吃，来，喝。你们都退下。不用，全都留下来陪我喝酒。喝酒？喝酒？对。这为什么留我喝酒啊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给我大哥倒酒？哎，天师，那您大哥那该怎么称呼？哎，对啊，怎么称呼啊？叫大哥大，大哥大。哦，大哥大，大哥大，慢用，喝酒。大哥大，哎，你以前见过吗？大哥，慢用。小弟看您心情不大好，是不是遇上什么麻烦了？喜欢一个人就这么老？嗨，这个我懂。小弟也曾经爱上过一个女人，甚至为了她，我不惜变成一只兔子。到头来怎么样？她正眼瞧我都不瞧我一眼。那都过去了，我已经把她忘得一干二净了。现在呢，小弟一心一意地跟着大哥，想干一番大事业。其实，大哥，天涯何处无芳草啊，何必单恋一枝花呢？女人嘛，太多了，啊，这苏州城几千几万呢。别的我不敢说，就大哥您这样的，想要个女人，那还不是一句话的事儿吗？啊，去，快，好，快点，走。哎呀，大哥，你看，你要多少，我加倍给你。女人嘛，只要有钱，一抓就是一大把。大哥，别想别的了，美女当前啊！全都给我滚！啊，走，快走！这些女人怎么能跟嫦娥比？比不了。几百年了，这几百年我为她做了多少事，你知道吗？我为她牺牲了多少，你知道吗？我有多想念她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非得到她不可。那，要不小弟派人把她给你绑来？想都别想！其实我有一件事需要你帮忙。哦，好，你们都下去吧。走，快！大哥尽管吩咐。从现在开始，你要鼓动老百姓来支持我。来支持你？是，支持我就能顺利。为什么呀？俗话说，得人心者得天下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所有的人都来支持我，最后射向太阳。有天狼星，取而代之。啊，高，实在是高。这事儿他真的不赖我呀，这都是王母娘娘的意思，我也没办法。你说这，哎，你说的都是实话？句句事实啊。事到如今，我哪敢隐瞒？再说，我也想撇清关系，这事真的不是我的本意，我也是被逼无奈呀。太可怜了。是啊，我也觉得嫦娥、吴刚、后羿他们很可怜，可是我只是一个小神仙，
我也改变不了他们的命运。啊，够了，你不用再为自己开脱了。你真的一点责任都没有吗？有，只有一点啊，属于从犯，从犯啊。看来我得尽快下凡去找吴刚。月老，临走之前，我有一句话要送给你。请姑娘赐教。爱情是世间最美好的事，而要得到这份美好，就需要一段很好的姻缘。你的工作很重要，你甚至比判人生死或者判人富贵的都重要。你只要轻轻的一画，或者打个叉叉，你就可以令有的人欢喜一世，或者悲伤一辈子。如果人人都可以有一份好的姻缘，你的香火想不忘都难。还有啊，如果你再乱点鸳鸯，不用我来找你，凡间的怨气就会让你连神仙都做不成。姑娘字字珠玑，老夫谨记在心。那我走了。姑娘，姑娘，你那个帅哥的姻缘线呢，有2条，一条是跟你两情相悦，另外一条是对嫦娥的单相思。你看我要不要把他那个单相思线给去掉啊？你刚才还说受教了，这么快你又想反悔啊？还不是为了姑娘你好啊？要不再改最后一次？不用了，我宁愿让朱哥哥在我心里面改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！你呀，大胆的逆徒，我罚你闭关1000年。师傅，100年行不行啊？求你了，师傅。起码20年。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，拜见娘娘。大胆，这是你能来的地方吗？大事不好了，慌什么？事情露馅儿了。退下去吧。是。你都说出来了，我也扛不住啊，否则吴刚要把我碎尸万段。我熬了几万年，才熬到今日的位列仙班。我不想这么快就灰飞烟灭呀。娘娘，这么多年来啊，我一直为此事而内疚，彻夜难眠。斗胆问一句，当初为什么要这样啊？2位天地间大英雄，如何呀？好，抬起头来，看清楚，好好选一个。你将来注定要成为王母娘娘。你的夫君就是玉皇大帝，可惜2个天地间大英雄，你只能选一个。今天，老夫要看一看你的眼力如何。这位走来走去的，就是大英雄吴刚。这位站着的，也是我们的大英雄。好，你选
哪位大英雄？我看他气定神闲，将来一定适合管理天地人三界。这位走来走去的大英雄，他呢？他更适合做一名猛将，但是不适合做我夫君。你的眼光很准，老夫也是中意这位大英雄的。他天生就是胸襟开阔、宅心仁厚。哎呀，可惜呀，天命所为。据老夫推算，吴刚还会折腾一番。天机老人，如果你传给吴刚的话，以他的脾气性格，恐怕将来会掀起兵事。那天地人三界的话，恐怕会有一场浩劫。这个，老夫是要想想办法。天机老人，如果你不方便出面的话，这件事情由我去做吧。不管以后遇到什么非议，哪怕是报应，我都愿意承担。那就太委屈你了。我这么做，也不是为了我自己，而是为了天地人三界能有一个美好的未来。哪怕我自己受点委屈，我也认了。原来如此。那娘娘，你是把吴刚是啊，我让吴刚下凡摄日，然后命你改了姻缘，让吴刚喜欢上嫦娥，使他陷于情爱之中，忘了摄日的大任务，从此失讯于天下。可是这个纸包不住火呀，这事儿眼看就要露馅了。你别着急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都由我来承担。可这，我知道你心里头很内疚，我也承认我对不起吴刚，但我这么做，却让天地人三界免了一场浩劫，我问心无愧。父老乡亲们，天有2日已经很久了，地雨未下，各地大旱，你们是不是快活不下去了？是啊。你的错误因缘，我已经帮你解决了。别以为我会谢谢你啊！你快把我变回来！我要你帮我做件事。做梦！如果你不帮我，我就马上掐死你。要不要脸？要不要脸啊？我再问你一句，想死还是想活？我。你吐点水出来，我马上就放你走。谁知道你会不会耍赖呀？我是吴刚。那又怎样？因为我不知道什么叫赖账。看在你长得还挺帅的份上，我就信你这一回。砸太阳！砸太阳！砸呀！你们不是希望下雨吗？快点砸呀！快砸呀！你们不是希望下雨吗？看呐，看，真的下雨了！看呐，砸呀！砸呀！看清楚了，砸的是原来的那个太阳。好了没有啊？你走吧。
太不像话了，竟敢煽动百姓仇视天庭！这个吴刚他到底想干什么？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王母，动手吧。我有没有斩尽杀绝？没有。那是不是他逼我的？是。这个吴刚已经堕入魔道，我派他捉拿乌狗精，他却和乌狗精串通一气，煽动不明真相的百姓，敌视天庭，敌视太阳。这样的人，不杀行不行？不行。好，二郎神听令，我命你立刻带天兵天将捉拿吴刚和乌狗精。末将遵命。如有抵抗，格杀勿论。是。乡亲们，一切都是因为这个太阳造成的。我们要支持吴刚，我们要支持吴刚。乡亲们，我们要召唤英雄的出现，就像当年的后羿一样，把那个该死的太阳给射下来。支持吴刚！支持吴刚！乡亲们，吴刚！支持吴刚！我们终于把他赶走了！我们终于把他赶走了！把他赶走了！吴狗精，你跑到哪里都没有用。受死！你们一起上吧。岂有此理！我一人足矣。回头也无岸。
回头也无岸。哎呀弥勒佛，你别多事。好事坏事都可以相安无事。只要做人坦荡，便可以开开心心。你看我们多开心呐！废话，你们逼我，我并不想做什么英雄，也不想做什么玉帝，但有人怕我抢了他的荣华富贵，非要置我于死地。我可以把荣华富贵让给他。我只不过想跟我心爱的女人远走高飞，但是连这一点，他们都容不下。去玩了，去玩了！烟消云散。说的容易，我让你活都有。你是何人？我叫小龙女。小龙女，我知道吴刚已经入魔，我不杀他，他可要杀天下人呐！不是的，吴刚哥哥其实是一个好人，他只是被蒙蔽了。你是世间最公正、最仁慈的弥勒佛，难道不应该给他一个机会吗？我已经给他很多机会了。小龙女，你让开，这不关你的事。吴刚哥哥，我刚才在月老那里看到嫦娥姐姐的姻缘了。那又如何？嫦娥姐姐和后羿是彼此相爱的，他们那条姻缘线是互相牵着对方的。后来他遇上了我，也爱上了我，以后也只不过是过去。那是你误会了。闭嘴！什么误会？我与嫦娥彼此相爱，怎么是误会？是有人改了嫦娥姐姐爱后羿的姻缘线，硬生生的接到你身上，所以你才会对嫦娥姐姐如此的迷恋，是因为有人改了你们的姻缘线，并非你们自己的本意。不可能！我与嫦娥彼此相爱，我们之间是真正的爱情。其实改了嫦娥姐姐姻缘线的人就是王母娘娘。如果不是她改了姻缘线，你们两个根本就不会相爱。你胡说！我和嫦娥都是彼此相爱的，这里面绝对没有王母娘娘的帮助。弥勒佛，我知道，只要把这件事情搞清楚，吴刚哥哥就一定会醒悟的。所以我请求你，带我们一起上天庭，当面跟王母娘娘对峙。我求求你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来，灭火！
弥勒佛，你一出手，吴刚便束手就擒，从此天地间去一祸害，此事功德无量啊！谢王母。小龙女，你问吧。王母娘娘，当初是不是你改了嫦娥姐姐的姻缘线？弥勒佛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只需回答问题便可。凭什么？你凭什么让我回答她的问题？她只不过是龙宫里的一个丫头，而我是堂堂的王母，凭什么让她来质问我？她代表我问你，这够资格吗？吴刚，你真的想知道真相吗？王母，事到如今，你该说出事情的实情了。玉帝，你看看，人家都欺负上门来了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这个说呀！好啊，我今天算是看出来了，你是跟他们一伙儿来对付我的。行，不就是想知道真相吗？我说，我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你们。吴刚，你知不知道？其实你应该感谢我。你以为当初嫦娥是真的喜欢你吗？她根本就不喜欢你。他喜欢的是像后羿这样的大英雄，而不是像你这样的废物。要不是因为我改了姻缘簿，嫦娥连正眼都不会看你一下。你能和嫦娥有一段情，真的应该谢谢我。为什么你要这么做？其实天机老人早就看出来了，你只是一个虚有其表的废物，心里有很多愤恨和怨气，但是他毕竟是长者，他不想让你伤心，所以只有由我来出面，只能由我来做这个恶人了。但是我根本就不是为了我自己，我是为了天地人三界的福祉，为了他们，不用摊上你这么一个根本就不懂得治理天下的废物。够了，你别再说这样的话了。你说，你对吴刚做了些什么？我早就料到了，如果有个美人出现在吴刚的身边，他一定会被她吸引，甚至会忘记身负射日的重任。事实证明，我果然没有看错。吴刚，你本来可以成为射日英雄，顺理成章地坐上玉帝的宝座，但你失败了。后羿才是当之无愧的英雄。原来一切都是我一厢情愿。嫦娥根本就没有喜欢过我，她喜欢的是后羿，而我却拆散了他们。看到了吗？啊，你们大家都看到了吧？他现在在后悔什么呀？他现在后悔的根本就不是没有完成任务，而是纠结于喜欢谁不喜欢谁这件事情上。你说这样的人，他怎么能算大英雄呢？王母娘娘，你怎么能这么做？后羿、吴刚和嫦娥痛苦了几百年，都是你造成的。你知不知道两个人彼此相爱有多么不容易啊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看过月老的姻缘簿，人世间有千千万万的人，能够从相识、相知到相爱是非常不容易的，但这都是值得的，因为最终两个彼此相爱的人能够在一起，得到的幸福是世界上最大的幸福。但是你却硬生生地拆散了后羿与嫦娥，让他们彼此成了陌生人。你知不知道不能跟心爱的人在一起有多么的痛苦啊？这种痛苦都要惨过坠入18层地狱。
对得起他们两个吗？是啊，我是对不起他们俩。可是吴刚，你应该谢谢我，要不是我，嫦娥根本连正眼都不会看你一下。你错了，如果不是你，吴刚根本就不会陷入这段感情。他也许跟后羿可以成为最好的兄弟，跟嫦娥成为最好的朋友，但你乱点鸳鸯，让吴刚和嫦娥勉强在一起，最终他们两个都得不到真正的幸福。你知不知道，要让一个人勉强喜欢一个不喜欢的人，有多么痛苦？爱情、姻缘是人世间最圣洁、最美妙的事情，它根本容不得一点玷污和破坏。而你，就在玷污和破坏这件事，你不单只是害了后羿，你也害了嫦娥，更害了吴刚啊！是，你说的没错，我承认，我对不起他们3个人。可是这件事，必须有一个人站出来，否则，天地人3界就要交给他来管理，会出大乱子的。我虽然要背负骂名，但是我问心无愧。你简直是胡言乱语，你疯了！你住口！所有的人都可以骂我，唯独你不能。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我这么做为的是谁？不全都是为了天庭吗？如果没有我的话，天庭规矩还怎么能服众？可你这么做的话，实在是太过分。你太让人寒心了，你们真不懂事。你们可以骂我，也可以恨我，但是你们不得不承认，玉帝才是真正天地人3界的大英雄。他宅心仁厚，做事认真负责。自从他坐上玉帝这个位置之后，一天都不敢懈怠，兢兢业业，将天庭打理得井井有条。这些吴刚做得到吗？他从小玩世不恭、浮夸，这种人要是成为3界敬仰的大英雄，难道就是好事？要不是我，天庭规矩没有了，天地人3界也会有浩劫了。给我住嘴！你怎么就不肯认错呢？我为什么要认错？我没错，我根本就没有错。你敢打我？打你是要告诉你，我才是玉帝，而不是你。大英雄吴刚，事情已经全部清楚了，朕对不起你，向你赔罪。不，王母娘娘有些话确实没错，你的确是真正的英雄。我一生无求，只想得到嫦娥的爱，与她天长地久。就算要我做一个普通的凡间百姓，我也愿意。我原本以为所有人都在害我，所有人都在拆散我与嫦娥，但现在看来，这也是我一厢情愿。我才是那个拆散恩爱夫妻的大恶人。我现在万念俱灰，只想重新回到月宫，变回那个被捆的月树上，在广恒宫外默默守护的吴刚。不必如此吧？不用劝我了，我的努力，我的理想，这一切都已经烟消云散。我只想马上回到月宫。看来事情已经有了解决之道，希望你们善用权力，尽快恢复天无2日之局，让天上人间尽快恢复平静。阿弥陀佛。多谢弥勒佛。小龙女，我先走了。多谢弥勒佛。
你来干嘛？姐姐，你又想害二牛哥哥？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签错的姻缘已经帮你改回来了，那就好啊，算你的命大。喂，既然改过来了，那个人是谁啊？姐姐，你暂时还没有姻缘。哦，那你呢？哦，又是那个什么朱帅这哥是吧？为什么姐姐你要破坏我跟朱哥哥的姻缘呢？我愿意。为什么？我喜欢呢。你快告诉我啊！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我问你为什么？你为什么？你倒是告诉我啊！千里呀，太完美了！没想到这小子肚子里还有点料啊！二牛哥哥一定能射日成功的，他一定会成功的。嫦娥姐姐，就是这个。对，就是这块石头。让我来。嘿，嫦娥姐姐，我告诉你个消息，后面没有啊。当然没有了，必须要打碎它。弓和箭都在这块流星石里面，只有打碎了它，拿出了弓和箭，才能让二牛射日。这里面啊，包在我身上哈。猪哥哥要打碎那么大的石头啊！你在干什么？哦，很快就可以了，你去歇一会儿吧，很快就可以了哈。这是女娲补天留下的五色石，坚硬无比，你这样砸是砸不开的。算了，你不是他，没有他的神力，始终是拿不到他的弓和箭。姐姐，既然这样，我只好使出我的绝招了。
不让你见识我的真功夫，看来不行啊！我到！一切都完了。嫦娥姐姐，猪哥哥只是想去拿那副弓，怎么会搞成这样啊？他说要让我回到天上去，说要帮我射日。其实我早该想到，他是完成不了这项任务的。神功是后羿的。只有他才能帮我回到天上去。我很快就会老去，头发会掉光，脸上会爬满皱纹，我很快就会死了。猪哥哥真是个好人，可以为了帮你连命都不要。啊，要是他对我有一点点这样的好，就算叫我去死，我都无所谓。神功是后羿的东西，谁也不能替代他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嫦娥姐姐，嫦娥姐姐，我去帮猪哥哥采一些药，很快就回来，你帮我照顾他一下。嫦娥姐姐呢？猪哥哥吃了这些药之后，很快就会没事了。老天爷呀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我知道都是因为你，你恨我，恨我当初离开你，你才向我讨债。既然你那么恨我，你为什么不杀了我？这样折磨我，让我生不如死。
用我的命来还给你。嫦娥，是我，我是二牛。后羿，看到我现在这个样子，你高兴了吧？你是大英雄，人人都会记住你。而我呢，我是被人唾骂的女人，我是最负心的女人，我是最自私的女人。可是你们谁知道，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们。只有我永远年轻，我永远漂亮，你们才会爱我。你看着我干什么？是不是因为我一头的白发？是不是因为我太丑？你不要看我，你不要看我！我不看你，我不看你，我不看你！我已经变成世上最丑的女人了，没有人会再要我。你让我死，你让我死吧，你让我去死吧！我要你，我一定要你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后羿，今天我把命给你。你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不要问了，答案在你那里。我们到底什么关系？你和我怎么长得一模一样？天命，天命。是时候了，我的灵魂，你的身体，一起去做我们应该做的事吧。你醒了。我一定要穿着这身衣服吗？对，一定要穿。你在我额头上画了什么？这火云是你的胎记。你曾经对我说，这就是你的生命，像火一样燃烧天下，像云一样飘荡四方。这是你生来就有的印记，是上天给你命中注定的。你身上的这身衣服，是你曾经射日时穿的，叫百生战袍。
在这等你回来。猪哥哥，你醒啦？哎，你没事啦？好点了吗？你感觉怎么样？好点了。小龙女，怎么现在看着你好像也没那么讨厌了？我一向都是这样的嘛。哎，话说回来，二牛啊，他要去那个山头射太阳了。他去射太阳啊？快看，后羿要射日了。二牛，全靠你了！我们有救了！二牛哥，你终于可以射太阳了，恭喜你啊！二牛，快点把这个太阳射下来啊，姐姐就会变回来了！加油！快射，快射呀！快射呀！射呀！哎，大哥，要是他搞定了嫦娥，回不回天庭啊？哎呀，烫手山芋是你自己要拿的吗？这射呀！射！哇，简直帅呆了！这个眼神。好。射下来。后羿，我相信你。
二娘，二娘，二娘！